表国家军披橘袍挑战不分区立委的刘宥彤和蔡庆瑜，镜头前大展歌喉，很放得开，唱的歌也带有嘲讽意味。我自我忏悔，好不好？我去年是韩粉，都跟我一样。对，其实对韩市长有。这首歌送给我们韩市长，去年的这时候他拿了在高雄89万票，辜负了我们高雄市民的期待。大家对于韩市长有非常非常高的期待，但没有想到他最后是背叛了高雄人，唱出了很多很多今天去参与游行的人的心声。想要光着脚丫在树上唱歌。树上唱歌，讽刺意味满点。郭家军特别挑歌，还把歌词做成手板，大酸韩国瑜落跑选总统，选在罢韩游行同一天，在台北用歌声声援，表明唱的是游行民众的心声。郭家军大举出动，主帅郭台铭怎么可能不知情？最主要是他们和平的落幕，台湾的民主是有进步的。韩国瑜是有分享的。不予评论。郭台铭4个字不愿多谈，不过旗下子弟兵已经把对罢韩行动的态度用歌曲进行明确表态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徐敏娟、森居小组新北市采访报道。